Ei! Ai!把我现在黑板写的这个东西写在课本空白的地方啊。学什么长？学生啊，哦。学生长江多。学生长江多小。是。曾经看过有小朋友这样写哦，他在计算的过程里面，他算出来的答案是谁呢？他算出来的答案叫做2x 平方加 4x 减2。来，同学问你，这个东西我们称为叫什么东西？这是一个多项式，对不对？对吧？这是个多项式，它是由三个单项式用加号把它连接起来，对吧？这个叫做一个多项式，然后。我经常发现一件事情哦，有一部分的学生会把这个东西最后写在考卷上的答案，他竟然写这个东西，来，他写 x 平方加 2x 减一。我这边哦，问同学一件事情，同学问你哦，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有一样吗？不一样。其实不一样的两个东西哦，这两个东西完全的不一样。为什么说不一样？这个平方项的系数是2，这个平方项的系数是1。上面这一个式子，它的常数项是负2，这个常数项是负1哦。我那个时候就在想说，哎，为什么有人会这样写？后来我就发现一件事情，你猜，会这样写的同学，他是把什么概念把它混在一起？等于零。等于零，那个叫什么式？方程式。对，来，你把它写上去。有一些同学把多项式跟方程式的概念哦，把它混掉了。好，来，这个我希望同学你写一下，像多项式，就比如说我黑板上写的这个东西啊 ，2x 平方加上什么？加上四倍的 x， 再怎么样减二，同学这个东西就叫多项式，长这个样子的就叫多项式。可是请问你啊，什么叫做方程式？什么叫做多项式的方程式？那这里是 2x 怎么样？平方加上四倍的 x 再减二，然后怎么样？等于零。请你注意，含有未知数的等式称为叫方程式。同学为什么要学方程式？因为我们日常生活中有很多问题都可以把它变成方程式，然后再透过一些数学的工具把这个未知数 x 把它解出来。生活中有很多问题都是这样，只是你现在年纪还小，没有办法体会到为什么就是周遭有很多问题可以透过解方程式来处理。这样听懂吗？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我再讲一次，就是说这上面这个叫多项式，这个下面这个叫方程式。我们在解这个方程式的时候，请问你哦，我们是不是可以两边同时除以二？所以这个式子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把它化简为谁？叫做 x 平方。再加多少？再加两倍的 x 减一，来等于零。请问你这个式子我这样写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这样写没有问题。左右两边同时除以二，这个动作完全是 OK 的，这个动作完全没有问题。
非常好，这样可以吗？嗯。做这个动作没有问题。好，可是请注意哦，如果是多项式的话，你能不能说，哎，我看这里有二，这里有四，这里有负二，我把它直接除以二写这个答案，哎，不行哦。这不赶快你给啊，这不赶快你台湾艺术哈。这个概念上不一样，不能说，哎，我这里可以这样做，所以别的地方也能这样做，不行哦，你要注意一下哦。OK， 这个简单跟你说明一下，因为有些人好像会把这个东西搞混。好，我们先花一点时间哦，来跟同学说一下哈、哦，希望大家以后可以观念清楚。我们接着来复习，哎，我现在上的东西都是复习哦，这个东西都不是你国中的课程哈、哦。我们今天要先来教，或者说先来复习多项式的乘法。国中有没有学过多项式乘法？有对不对？有，刚才说没有，那我没空。来，151页，翻到151，明就有啊、哦。有。你要是说没有，我就去问你国中老师是谁啊、哦。然后，你国中老师说，你国中老师是谁？哪间国中毕业的？然后我没空。来。金门国中。啊？什么国中？金门国中。金门国中是哪一间？来，151页。他的随堂练习啊，他给你两个多项式，对不对？请你把它乘起来。来，我做一次给你看哦。一个多项式叫做 x 平方，哎，跟着我一起写哦，减 2x， 再加 1， 这样可以吗？然后把它乘上另外一个多项式叫做 3x 加 2。我现在在讲随堂练习，请你跟着我一起写，不会害你，相信我啊。来，大家一起来，我做一题就好。这种题目做十题也是一样，做一百题也是一样，做一题就可以了，好不好？来，我等你哈。我这边跟同学讲一件事情哦，多项式的乘法有两种，一种叫横式，那、我现在写的这个叫什么式？直式。我个人强烈建议。强烈建议啦，没有要求，就是强烈建议班上的同学用直式。为什么？因为用直式比较不容易算错。我发现用直式比较不容易算错。但是你说老师我横式也很快，那没有问题，随便你，你高兴就好，这样可以吗？好，然后有些同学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分离系数？乘法不建议分离系数，除法才分离系数，这样你懂吗？我个人的建议是，如果你要做多项式的乘法，你就 x 就把它写出来。啊，你要做除法，因为有时候写很多 x 觉得很烦，我们再分离系数，这样懂不懂？所以乘法来，我做一次给你看哦。我个人的习惯是这样，由下往上乘，然后把它对齐。来，求你二乘以一是谁？二。来这里就写二。来，二乘以负二 x， 告诉我是谁？对，负四 x， 所以往前面写，这里是谁？负四倍的 x， 跟着我写哈、哦。然后再来，二乘上 x 平方，所以这里是谁？二，哎，突然不讲话了。二 x 平方，不是这样吗？对不对？它乘它，它乘它，它乘它，然后接下来轮到它，三 x 乘上一是谁？三 x， 所以这里就是加三倍的 x。好，要对齐哦。然后三 x 乘上负二 x， 告诉我这是谁？负的什么？六 x。对，负的六 x。平方。平方，很好，来。三 x 再乘上 x 平方，所以是谁？三 x 三次。没错，三 x 三次方。这种东西哦，我跟你讲，不要求快。有些同学说，哦，老师，我这个练习一百题，我要用看的就看到答案。我跟你讲，千万不要。这种题目一考出来，我们的目的是要得分。你多花一分钟把分数拿到比较重要。你说，哦，我好快哦，我比他快十秒，结果我答案是错的，有个鸟用啊？你听懂我意思吗？来，那我们现在哦，我们来整理一下。哎，仔细看哦，上面有三项，下面有两项，打开会有几项？会有六项，然后把它对齐，同类项合并。来，我准备把答案写出来，这里是谁？三 x 几次方？三次方。然后二 x 平方减六 x 平方，所以减掉四倍的 x 平方。然后再来减四 x 加三 x， 所以是减掉一个 x。来，后面是怎么样？加二。这样可以吗？多项式的乘法考试你绝对不能给我出错，我就讲这么一题，我没有讲很多题，就一题就够了，回去自己做练习，这样可以吗？国中有没有学过？有吧？有 ，OK 啦，哦。
行不行？大概你们每次都敷衍我，讲的一副好像国中都没有学过这东西的样子。有啦哈，乘法就这样。我建议你用直式，然后不要分离系数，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吗？会不会？啊？系数不没有，我跟你讲除法，我们再用分离系数，好不好？建议你啊，建议你哈。来，那接下来我们谈多项式的除法。你停留在课本151页，课本这里讲一个东西哈，来我写一下，我用它的例题哦 ，2x 三次方，我慢慢讲哦，因为这个东西其实真的是蛮重要的，加上3x 平方，从国中一直到高中哈，这样慢慢学。加上 8s， 再怎么样，再加上5。好，我把它括号括起来，把它除以谁呢？除以 s 平方加 s 加3 s 平方加 x 加3。好，多项式相除，这样可以吗？嗯 ，OK。来，求你，两个多项式相除哦。然后这里一定会有一个东西，对不对？除出来会有一个东西，来，这个东西我写一个框框，你要不要跟着我一起写啊？啊，然后不要，你这个坏孩子，太阴啊！哎呀，来，然后再看它的余式是多少？哎，我先问同学几个名词哦，如果你国中有学过，可不可以来回应我？来，同学，这个多项式除以这个多项式，你告诉我这个多项式叫什么名字？被除式。来，这写上去，它叫被除式。被除式是写在前面的哈，被除式。哎，被人家除的，来，这叫被除式。来，请你告诉我，它除以它，所以后面这个叫什么式？对，这个叫除式。那除出来以后，会有一个东西，这个叫什么式？商。对，这个叫商式。好，写上去。来，那请问你，后面这个叫什么式？余式。这叫余式。余式如果等于零，那就代表怎么样？就代表整除咯，对不对？好，但通常情况下可能不会整除，所以后面还会留下一点小东西。你知道吗？这个我小时候学这个东西啊，你知道最困扰我的是什么吗？就是这个被除式跟除式啊，我永远搞不清楚到底谁是谁，你知道吗？因为我想说啊，被除式、除式靠腰啊，到底谁是被除式，谁是除式？后来我就想到一个方法，而且我跟你讲哦，被人家怎么样的哦，那个人永远在前面，在前面的那个人。这样你懂啊？被你捅的，你拿刀捅人有没有？你要拿刀捅人，那个人是不是在你前面？他被你捅，所以被除的那个人永远在前面，你听到吗？就类似这种冥想，我小时候就这样想，知道我在讲什么？就被怎么样的人永远都在前面，对，你懂我意思吗？就类似那种冥想，只是想到别的地方去。好，来看这里，来，那我们国中老师在教这个东西哦，我们国中会一招，高中也是用同一招，那一招叫做什么除法？常除法。常除法有两种，一种是完整写出来的，一种是只写系数。我现在要讲的是只写系数的那一种，叫做分离系数常除法。好，那现在我们用分离系数常除法，跟我一起做一次。来，课本不是用分离系数，但是你这边要跟着我一起用啊。来，分离系数常除法，请你告诉我，它有一个重点，重点就是缺项要怎么样？要补零。为什么没有什么反应？缺项补零，知道吗？知道。来一个箭头出来，注意哦，缺项要记得补零。你没有补零，你通常就会算错。有什么赞助？你说。陈俊威不是说要拍什么哪一家赞助的？结果就万家香。万家香，你家万家香是你家开的，是不是？哎、欸，缺项补零哦，这里要写谁？这里写二，然后加多少？加3。欸，跟着我写，加8，再加多少？再加5。再有没有问题？没有，对吧？它没有缺项哦，它这一题没有缺项，每一项都有。然后我们的习惯是降幂写法，
从最高式写到常数项，然后除以 s 平方加 s 加3，你到时候这里要写什么？零。这里要写什么？一。一啊。然后加什么？一。然后加什么？三。加三，对吧？你们不错。它没有第三项。啊？什么东西？它没有三项。哎、欸。哎、欸，你要不要想一下？你这我有点不知道你在讲什么。哎、欸，好吧。等一下，那这个分离系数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你刚明就有问题。我理解我的问题了。哎，请问你，我们做这个分离系数常数法，是不是看外面？外面有三项，对不对？所以这里也要找三项，头对头决定那个倍数是多少。来，请问你，这个一要搭配哪一个数字才会变成二？二。二，对不对？是不是这样？二乘以一，所以这里是二。二乘以一，所以这里怎么样？加二。嗯。二乘以三，这里加多少？加六。等一下，你们到底有没有学过常除法？有。有，确定，给个确定的眼神吧。有学过哈？当然。有人摇头了，我的天哪、啊！好，不要紧，来。哎呀，不行不行不行，因为这个东西哦，它真的是讲说你国中学过，国中要学这个东西哦。来，请问你常除法这个要相怎么样？相减，对不对？三减二，所以这里是一。来，八减六，这里是多少？二。然后再把谁放下来？五。对，再把五放下来，对不对？啊，外面有三项，里面有三项，然后决定一下来，告诉我这里要摆哪个数字？一。所以这里是正一。好。写上去哦，所以乘过来这里是一加一，再加多少？再加三，对不对？来，我们再把它相减，我们常除法已经做完了，二减一这里是一，